好，美国准备好了，这强问题是你要有办法去美国。小烟火吧，哦，小烟火飞出来了，那有没有大烟火？你户籍要去他那边，人家要不要你？你要多少钱？你本身有多少钱，他才可以给，他才要给你进去住，你才可以在他那边办户籍。没有你就不是不是美国人。如果要来台湾，你都要啊！哦，打到我的头！对呀，你现在烟火打到我的头。当然要条件啊，你要不然谁拿？这个很漂亮啊。好，你这样我会有什么表演？什么投资移民？小烟火表演，小烟火。你要条件，或者是你是高阶人才移民。提灯笼表演。随便一些阿萨布就能。让人表演吗？啊，我不知道，没有。就这样，就跟一般人一样。对，跟一般人一样而已。那是什么表演？漂亮的吗？还想叫我们雇他们来？要有小烟火了！啊，小烟火来了。要来小烟火了！对，他现在做的东西就是他叫你来看。他们要做的东西。来哦，小烟火。搞得清楚吗？哦，小烟火怎么放到我这边来了？设计而已，他们不要动，他们要设计。小烟火要抓对。他们下一个对手就是美国的对手，台湾没有对手，对手在哪？他鼻子很凸很长。从那边瞎担心。鼻子很尖很长的尖鼻子。他那天才在跟我讲，伊朗跟哦，小烟火一。直在讲说竞争对手，你接得到？人家竞争对手已经是美国了，你知道吗？哦。手机的晶片通通都是1、0，哦！倒数哦，倒数放烟火，倒数放烟火。我都不会倒数，你也会倒数，你好厉害哟！厉害吧？不要设计东西给大陆做，他会落后。那一个是哦，碰了。这里怎么会有烟火？这里为什么会有烟火呢？好漂亮。我们要蹲下来，然后往抬头看。哦，这样更像是。好，那这样